今天是我摆地摊创业的第132天，摆了6个小时，全部卖完，卖了640，减掉成本可以赚400多。从5点站到11点，出摊加收摊的时间一共用了9个小时。今天卖到9点左右的时候，又是刮风又是下雨，对我们摆地摊还是有很大的影响。不过今天整体的收入还不错。大家都很好奇，我这里人流不算很大，能保证收入一直很稳定是怎么做到的？我是摆摊加直播一起做。在这期间也记录着我的摆摊生活，有不少粉丝从我摆地摊到现在见证了我的成长轨迹，也有不少人从大老远前来支持我，都说我一个女孩子这么有勇气出来摆摊，还坚持了这么久，挺不容易的。非常感谢大家对我的认可。虽说现在摆摊每天赚的不是很多，但是每天都有在进步一点点，也让我越来越有了勇气和信心，每天都坚持摆摊，不卖完不收摊。我是糖糖，一个在东莞努力的90后。